球呢正面打，好，跟他好像要做一吊一样，可是我们不是要做一吊啊，做呼吸摔哈。哎，好，他把它拖到旁边，把它力道下来，拖到旁边啊，对，把它小不了，把它力道拖到旁边啊，低了，好，这只马上下去，这只左脚不要哈，左脚就不要，后脚就直接进去。这个看。